所以你一开始怎么走？我一开始就直接走更衣室，然后走进去，然后通结衣室，然后进实验室啊。我没有跟你们一起走，你们全部的人都往 Y 字那边走，只有我往左转。好，因为我没有看到左边的那个有气。我很，因为我一开始就最一开始就进去了，我没有跟你们走。OK OK OK， 那我可能看错了，我可能看错了，因为我没有看到左边有气，所以我想说，哎、欸，会用紫色在左边就不见了，我怀疑跳移动，但好像看错了，确定。嗯，那我要补充一个东西。好，就是我现在画面卡住了，所以到时候我死掉的话，我是自杀的，谢谢大家。画面卡住？啊，大家不想让我玩游戏耶？那是票，那我们先送你离开好不好？不要啦，就是等下搞不好我可以动啊！干嘛？搞不好他可以动啊！搞不好他可以动。那你有办法投票吗？你们要跳过？我没办法投票啊！快跳过，投出去吧，先把投出去啊！不是你们都不行，要等时间到。我是他们投票，我是少一个了，你们在用我五四三什么的？不投，你也。你也少了，然后头也少了，那我们还不如把主动把你丢出去。聊天一下啊。你知道好，你离开的话会直接算你的任务都完成这样子啊？是啊、哦，对，我自杀了。那现在没有，我们也要等到时间到，可以再聊一下。还有60秒。啊，你们不是要直接把我投掉吗？啊，你没有投啊，你投就没有投啊。你们可以先不要投我，再给我一次机会。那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我是不知道大家是怎么投的啦。我是这边的话，我先给个铁好的票给迪叔。你也可以给个铁好的票给我啊。没有，有一些人都把铁好的票投给你了。对，我这局我认迪叔大哥。大哥，迪叔大哥。迪叔可以认吗？迪叔大哥，你当小弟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迪叔大哥，你可以保我一下吗？我是好人。我帮不了你，啊、不好意思。哇，大哥不要你啊！大哥不要你了，没办法。好吧，那让我死亡吧。再见了，我们垃圾哦。哦。如果有谁投蛇瓶，你小心一点、啊。大家如果有人投蛇瓶的话，我超羽毛，我大哥，我超好奇会不会有人真投他、欸。我投他、欸，怎么办？我投他小心一点啊，因为好多人投他、啊。我以为你们要投，不是我投啊，投哎。我觉得这四个颜色挺好，挺好，挺好。黑蓝橘绿，黑蓝橘绿，黑蓝橘绿。还要不会出去？没事的，可以动，我可以动，我可以动。啊，你可以动是不是？好，关麦，关麦。黑蓝橘绿，刚刚其实小雨有可能走地道，只是我没有想要多说啦，因为想说太早按那个了。我们等一下应该可以说一下，就是整场只能按一次通报，这样比较好。我们之前是这样玩啊，只是今天没有特别说。嗯，啊，躲起来。有人说这里可以躲，躲在这里。不然的话有没有？因为通报的话是每一个人可以按一次，那十个人可以按十次，其实那真的很 OP。但我们之前就是规定，就是整场只能按一次。所以像刚刚羽毛什么，你按了然后没有什么好情报的话，你也有被票的风险。所以杀手本身也不会想要莫名其妙的去按。当然你要按也是一个方式。哎、欸，我看到小燕。我看到了，小恩，小恩刀了几天。哦，小恩，你有什么话要说？先行吧。哎，我刚。小恩，你怎么说？干，我先行被抓到了。这个吗？我想说他在那边没了，我就刀就小朋友从上面走下来。我刚好走过去，然后还看到那动画。因为小黑像这种时候，因为只有在场只有我跟你，你就其实可以反咬是我。然后那个泽平刚刚在发射台啊，又我干嘛？所以干、欸、嘛？所以你们两个、欸、嗯，不要闹，那我怀疑巧克力。刚刚泽平他说他不能动，可是他都偷偷能动，他只是骗人的。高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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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那小黑你可以投一个你觉得最怀疑的人。最后是投那个一样是红色字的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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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
躲在那里默默的过来，也可以看到杀凶杀现场。这样基本上我铁好了吧？我已经做了大好事了，我不做事了。来吧，把我给刀了，我把一郎给弄出去了。姗姗来迟的走过去，结果还看到命案现场。另一个杀手我觉得也是新的欸，因为两天他们只刀一个人，才一个人，刀太少了吧？是我早就大刀阔斧了。我们就接续看下去吧。新手的话，酱油有没有可能？酱油感觉也有可能。露米刚刚怎么从那来了？我怎么没看到露米？有可能是显示 bug 吧？可能。哦，这个氧气是那个、啊、一个在发射台最远的啊！我就记得哦，有睡。好，现在任务是不是就差我了？哎，跟着黑人走。对，会不会是这个 skin 害我都没有当杀手？哎，风暴哪里？为什么我没看到欸？我按的，我们刚刚一伙人一起上来，然后我看到通报亮了，我就点。我是没有看到他完整的尸体的位置。对，但反正就是结晶室上面，我们刚刚三个人还是四个人走过来。我只看到巧克力跟我，其他我没看到。我看一团人、欸。羽毛也有吧？我有，我是看到我们在一团人中倒下了，所以，所以是你们这一群，只有小雨不在，所以小雨一定贴好。然后我一直都待在那个反应炉旁边。迪叔说吗？没有，我其实有点怀疑小雨，因为他真的全程都在反应炉，因为我所有的任务都在上面，我全部解完了。可是刚刚是在我们之中倒了，他是刚被刀，泽平是刚被刀的吗？因为我没注意到泽平。他在我们这里，有看到吗？我有看，我好像看，我不确定，因为刚刚我没有很注意，但以刚刚的，我会怀疑是青绿色。为什么呀？因为刚刚投泽平的只剩你跟小雨，然后小雨是铁好的话，不是啊？可是刚刚大家都说要投他。哎，等一下，刚刚大家都说要投他，我看大家都投，我想说，大家都要投泽平耶，可恶，我也必须跟上。就只有四个人，就我们五个，小雨就我们五个其中一个啦，我不知道谁啦，我不知道。我那时候目睹小恩应该蛮好的，然后泽平最后是这样，他最后门打开，我往上，然后我看到右下角有通报可以跳，然后我再继续往前走，通报没了，所以我是走回来。所以是你们走出来的，所以确实我觉得这样子可以验证羽毛，就是我们那一伙人出来的时候有人在后面动刀，因为我是走比较快。巧克力刚刚说小 M 是好人吗？不是，我说小燕是我抓的、啊，所以我一定好啊！所以反而是对我来说你们适合。然后羽毛那样证词，我反而就是验证他说的是好的，所以我觉得是剩下三个。迪叔，你还有什么说的？酱油，露米，我吗？我刚刚就是一进来之后，开着我的地图就直接往实验室里面冲，因为我的任务在那边。所以我完全没看到有人倒下。啊、你们左下角的氧气谁先去的、啊？左下角氧气是我先去解的、啊，我后来解开的。嗯。那迪叔是怎么混在我们之中啊？那迪叔啊？你是解什么的？我本来是要去解那一个、啊，然后卡鲁米就刚好解完了，然后我就跟泽平走了，然后就遇到你们。你跟泽平走。嗯。嗯。嗯，那迪叔呢？有，我那时候有看到迪叔跟泽平。我刚直接冲进去，所以我完全不知道后面发生什么事。我是觉得迪叔一进来就突然咬我，蛮怪的，因为我站在最角角的地方，我怎么样我都没办法走回去杀人。然后迪叔是一进来就往左边走，然后刚你们在说什么？剩十秒了，摇头吗？我不晓得。我会投迪叔，然后就跟上。我投不出来，我没有头脑。那我们就再看看。对，反正只剩一个狼了嘛，我们六个人，所以其实可以慢慢来，不用着急。因为我不觉得是酱油，
露米其实也好哎、欸，这样迪叔，可是迪叔第一天洗天大宝啊，他是大哥哎、欸，对啊，迪叔是大哥哎、欸，所以我觉得酱油有可能哦、喔，而且又刀得很慢。羽毛我觉得他第一天去按，其实算是做好他的身份了吧。而且刚刚他可能我也真的是有语病，所以他刚刚马上抓我的那个语病，我觉得也会让我觉得他蛮好的。完了又是氧气很远呢、欸，这一定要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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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酱油，酱油，我们验一个酱油。这很远，我去下，你去上好不好？我去下，啊、哦，肾上肾上。啊、哦，都解了，都解了，我看解人是谁。这么好，羽毛，羽毛来解的，所以羽毛很 OK。酱油走得慢，露米好人，迪叔大哥，我觉得酱油了。啊，我怀疑酱油，等一下可以再看看，宝石、化石。其实刚刚原本也是有点怀疑小N钻地洞，但是羽毛又很保他、啊。那我觉得要嘛就是小野心干嘛？你是要打我？是要打我？是要打我？没有啊？那接我任务啊！哎，好像剩我任务哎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剩我任务，走走走走走走，先不怀疑了。啊，反正这个三人走一定没问题。来来来，走走走。哎、欸，有尸体，有尸体。露米死了。我们三个走过来，我看到尸体在这，然后就按了。剩下任务有可能只剩我，我只有剩一个小任务而已。嗯。那我们三人在这里，酱油或底数了。我刚刚瞄到酱油在我们上面一点点。我刚刚是从餐厅走过来啊，我刚要往下走而已，我就看到你们上来了，然后就啪。迪叔呢？这尸体是在哪里啊？倒歪的那里。嗯，歪字那边。倒歪。我这一场都在办公室和管理室接任务。办公室跟管理室。办公室跟。右下。你在上面吧。那你们活着的人谁还没解完任务？我解完了，我刚解完了。酱油呢？所以我跟酱油还有一个，那个进度条任务也是快差不多了，所以也是可以验证。哼，巧克力，你怀疑谁？我觉得就是他们两个。然后因为我原本是觉得有点低俗，有点怪，因为我觉得酱油应该不会。可是我想到第一天喜天说了什么，迪叔他大哥。哦，对，迪叔他大哥，那我只好投酱油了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嗯，可是是吗？可是任务都要结束了、欸。哦，不投也是一个方式、欸，也是可以。可是剩一只狼啊，没差。可是没有投错的话，他剩四个人，他刀一个人，哦，也是可以。投错也对啊，对啊，没关系啊。好，那酱油，我跟你任务还没完成嘛？那你变成幽灵解任务超快，毫无障碍。很有道理哦，对不对？好像很对啊。对，我的任务在温室还是办公室那里，我也直接跑过去。嗯。加油！你手速啊！你要投自己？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，不是我杀的，人不是我杀的。好了，我尽力了。哎、欸，真的酱油！真的是酱油！我天哪！因为那个什么，他死的时候，大家都还在。你知道上一天羽毛在怀疑，我就想说这样不会吧？感觉他人很好，然后有没有想怀疑迪叔？不对 ，no， 喜天同事的，好难受啊！我就想说，哎、欸，怎么办啊？我不知道怎么办，好吧？这么多人都在，直接砍一个吧。我感受到这次酱油跟票跟比较快。酱油，我相信你。你不懂，我必须自立自强。迪叔大哥，我错了。所以酱油那时候你就是叠的时候把泽平杀了。对啊，就是我们不是一。